右家军，啊，你妈个香蕉水蜜桃的，你不是能举报我吗？啊，我他妈一小小主播，好不容易上榜一次，55名，你他妈举报我，你是不是能举报我？是不是？听着，啊，看看你家老大是怎么当狗的。我关了，下了啊，我下了啊。明天该咋地咋地啊！直播间冻等3天，服从工会的我得服从工会啊，工会我必须得服从。啊，我关了啊。我不知道你关没关啊，但我说一句话啊，如果你要是因为主播这件事儿，你有什么想法，你可以跟我田友说，这事儿我有气儿，我跟你说啥呀，大兄弟啊！啊，你家粉丝太不摇人了。是啊，你家粉丝不饶人，还是你家主播不饶人呢？兄弟，我道没道歉，都没冻结，爱咋的呀？我啊，想冻结你冻结你吗？我自己提出的冻结，跟你有啥关系啊？没有关系吧？我自己冻结怎么的？不满意啊？你冻不满意啊？不满意啊？你是不满意是咋的啊？别人家管你搁这嘎唠嗑的，那我就得冻啊！我自己冻结我自己啊！我必须管我孩子呀！咋的呀？怎么的？别说话了，让他妈小家伙说话。我必须得管我自己家孩子。行，我冻结自己咋的呀？别吱声了。没有什么做什么鸡巴决定的，什么鸡巴决定啊都啊！你冷静点，哥，听工会的。啥决定？别鸡巴说话了，听他妈小家说啥？小家说啥？下来说话。就是刚刚这个决定是大家一起做的，就是阿哲你也同意的。然后既然做出这样的决定，咱们就这样做好吧？然后没有谁不同意。然后我希望阿哲你可以稳定下自己的情绪，然后跟勉哥电话聊上那么一聊，然后就不要在直播间开麦了，言多必失，好吧？都给我刷点礼物啊！我3天开不了直播了，都给我刷点吧！啊，把3000给我挣了。我特冷静，没有啥冷静不了的。都听着，就没有啥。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你们也不要闹天佑啊，这个跟天佑没有关系啊。兄弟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冻结我得了啊！你给我妈都逼哭了，70多岁老奶奶。我刚才跟夏。